欢迎收睇6月21号嘅明报5:30新闻直播。由于缺乏护理服务，而家安省有6000几个完全可以出院嘅病人继续留在急症病房入边。今朝喺北约克，一架洗街车撞死咗一个女长者。仲记唔记得2015年9月喺安省 Clyburn 镇一条乡村公路发生嘅致命车祸？一个副驾子弟因为醉驾而冇喺 stop sign 前面停车，结果拦腰撞向一部小型客货车，导致车上三个分别只有9岁、5岁同埋2岁嘅细蚊仔同埋佢哋嘅公公死亡。估唔到嘅系呢一个悲剧，事隔7年之后仍然延续落去，因为三个细蚊仔嘅爸爸 Edward Lake 喺今个月嘅父亲节第二日。因为抵受不住失去三个小朋友的打击而自杀身亡。三个身份证的妈妈 Jennifer Naval Lake 今天在社交媒体发出贴文说，我的丈夫终于可以和三个身份证永远一起玩了。他将永远看到二仔 Henry 美丽的眼睛，大仔 Daniel 阳光下闪亮的卷发，还有细女 Melly 害羞的笑容。 I love you。当日的车祸在社区非常轰动，肇事司机马苏在2016年被判4项醉驾导致他人死亡和2项醉驾导致他人受伤的罪名成立，判监10年，但在去年2月已经获得有条件的假释。在审判马苏的听证会上面， Edward Lake 曾经表示，失去亲人令他长期处于压力状态，经常发恶梦，并且产生自杀的念头。估不到的是他竟然真的付诸行动。可怜的是三个细蚊仔的母亲 Jennifer， 7年前因为一场车祸而失去三个仔女和爸爸，而7年后再失去他的丈夫。我是 Audi Uptown 总裁 Helen Ching Kershaw， 我们拥有安省最大的华人营业团队， Audi Uptown 是你的首选。士加布医疗网络基金会在今日公布获得2000万的捐款，给旗下的3间医院，将会用来设立全国第一个的零轮候急症室，改善医院的急症室轮候问题，亦都会设立一个全新的诊断中心。这次的士加布医疗网络基金会自今年1月启动关爱士加布大型筹款行动以来所获得最大的一笔捐款。捐款会用来在兆康医院设立一个全新的零轮候急症室，令来求诊的病人可以即刻得到诊治，亦都会在士加布全科医院建设全新一层的诊断中心。不过至于为什么现在病人要在急症室等成20个钟才可以上到房，安省医院协会主席大义就说，现在的家庭护理真的很难吸引到病人出院。而家全省嘅急症病房入边就留咗6000几个病人，佢哋系完全可以出院，让翻张床出嚟。但系就因为下一阶段嘅医疗服务跟唔上，只能够继续留翻喺急症病房，令到好多医院冇足够嘅病房嚟安置病人，要病人瞓走廊。而呢一个情况喺疫情爆发前就已经存在。而家本来系每年病人出院嘅高峰期，但系因为缺乏足够嘅家庭护理、长期护理。和身体康复服务等的后续医疗服务，令到这些病人出不到院。而专家说，关键的长期解决方案包括显著增加长期护理院的容量和增加家庭护理的供应，而这两者都不能够说改就改到。除此之外，传染性极强的 Omicron 出现，令到大批医生护士因为染疫而回不到工，令到急症室的人手更加紧张。不过随着夏天来到，病毒传播减慢，这个情况可能会稍有好转。不过注册护士对这个问题有另一些看法。兼职护士 Sarah 冯说，有多少床位都好，最重要的是要有一个护士来照顾病人。如果没有足够的护士，就没有一个运作良好的医疗系统。但是现实是，因为疫情的工作压力，护士现在成群结队地离开这个行业。而偏偏省府在这个时候仲出台第184号法案，限制护士同埋其他公共部门工人嘅工资上限。而仲有安省有130万人冇家庭医生，呢啲嘅人更有可能会去到急症室睇病。
Time Art 古玩艺术品线上拍卖会于6月25日举行。如果你的拍卖品成功售出， Time Art 会将 5% 的佣金以你的名义捐赠给因战争被迫离开家园的人，请浏览网址。行人遭遇车祸身亡的意外并不算罕见，但一辆正处于工作状态、车速缓慢的洗街车竟然亦都将多是一位行人撞死。对于这种罕见的车祸意外，警方亦都不够胆妄下结论，只是呼吁市民提供视频资料。发生上述意外的地点是多士罗伦斯东路甲里斯尼街地区的 Tremont Crescent。 今早上9点，多士警方接获报警电话，一位路人在这条小街内被车撞倒。当警员和紧急人员赶到的时候，发现肇事的是一辆洗街车，一位市民倒在洗街车的后方，已经不幸身亡。到了今天下午3点半，警方发出新闻稿，死者是一位85岁的老妇人。当时她正是沿着 Tremont Crescent 向东步行，肇事的洗街车亦都是向同方向行驶，不幸撞到老人家，导致她当场身亡。39岁的洗街车司机看到有人因为自己而死，精神亦都受到极大冲击，好快就被送去医院做检查和治疗。警方交通事故调查组好快就到场调查，到了中午12点左右就将受害人的遗体搬走进一步检查。出事的街道限速是40公里的小街，而发生撞人以外的路段更是有限速30公里的路标。仔街车司机如果是正常行驶，就算行人突然走出马路中间，司机都应该有足够的时间做反应。在现场统筹的多士警队督察白星伟就说，需要仔细进行调查，因此希望如果市民能够提供视频资料，无论是房屋外的保安摄录机，或者是装在汽车里面的行车记录仪，都能够提供给警方帮助查明事故经过。疫情期间，为人为己，记住保持社交距离，戴口罩，勤洗手，饮多啲水，饮干净水啊，梗系雅佳净水啦。疫情改变咗我哋好多嘅生活模式，当中有好嘅，亦都有唔好。其中一啲好嘅改变包括买飞睇戏嘅时候，终于可以划埋位，唔使提前半个钟去到戏院霸位。不过当大家惯咗呢个模式之后 ，Cineplex 今日公布，如果在网上买票，每张戏票要给多个半的订位费。至于有 Cineplex 的市民，订位费就减至1元。Cineclub 的会员就不需要给额外的订位费。至于普通观众，如果不想给多个半，就要去到戏院现场排队买票。Cineplex 说，这个新增的订位费是用来改善公司数码服务的开支。明报马经版已经全面上线，每天更新又准又快，除了详尽的马匹介绍、神操分析，还有马评家为你提供独到的贴士，明醒你啦！请即浏览明报多伦多网站的明报马经专页。加拿大机场的安检人员由昨天开始工业行动，再加上联邦政府放松防疫限制以及息值旅游旺季等等，机场旅客只会有增无减，看怕未来几个月机场出入境大排长龙的情况未必会改善。联邦运输部长艾诚志今天就说，政府已经很努力地增加机场人手，但最近在全国多个主要机场出现混乱的情况，航空公司或多或少都要负上部分责任，不可以完全赖落联邦政府。咦，似乎互相抛波的游戏已经开始了吧。麦基尔大学航空管理项目负责人格拉德克亦都站在政府那一边，他说航空公司安排的航班超于可以分配的人力和资源，导致航班延误或者取消，亦都是令到机场大混乱的原因之一。航空旅游是一环扣一环，只要某一部分出现阻滞，就会影响其他部分。
但航空公司就卸责，将联邦政府变成代罪羔羊。机场混乱到底是安检人手不足，抑或是航空公司做得不够好，你和我都管不到，唯有就是做好自己的份内事，将轮候时间减得多少得多少。为了帮助加快安检速度，机管局就提议旅客应该穿一些容易除下来的外套和不含金属的衣服，将硬币、锁匙和金属物品放入在随身行李里面，确保液体、喷雾剂和凝胶装在100毫升或更小的容器里面，确保将手机和平板电脑从行李里面拎出，并且放入检查箱等等。天气报告及油价由华创公司特约赞助。多伦多今晚的气温约19度，明天的日间平均气温约29度。今晚的油价都是企了2元，明天预计都会是没升跌。现在看下香港新闻。多个获邀出席七一庆回归活动的政界人士和立法会议员，昨天先后收到民政事务局的通知，要求他们在七一前的一星期，即是星期四起，遵守多项的防疫措施，作点对点的闭环管理。行政会议成员、港区人大代表易国谦今日在商台节目中说，当局提出的检疫要求属于迎接领导人访港的规格。他又说，如果领导人访港，只是会即日来回，出席完重要仪式之后就会随即离港，未必会出席香港故宫开幕等的活动。另外，立法会秘书处说，因应议员已经获邀出席七一的官方活动，为了排除议员感染新冠病毒的风险，立法会主席已经指示下个礼拜三的立法会会议将不会举行。原定在这次会议处理的议程事项将会顺延至到7月6号的立法会会议处理。如果委员会主席认为在6月23至30号期间有急切事项要举行会议处理，秘书处可以就委员会举行遥距会议提供支援服务。太阳城集团前主席周翠华自上年年尾被拘捕之后一直都没动静。不过最近根据澳门电台葡品台的报道，跟周翠华和其余20几个被告相关的案件已经定了在9月2号开审。据指周翠华被控创立和指挥犯罪集团、洗黑钱和非法赌博等的罪名。据称如果罪成，周翠华等人可以被判监8-15年不等。今次周翠华案最多罪名系同在许可地方内不法进行赌博罪有关，即是俗称的赌底面。除了周翠华之外，另一个在今年初被捕的赌厅德俊集团老板兼前丽俊创建主席陈永炼方面则未有进一步的消息。2019年反修例示威期间，警方围堵理大和在校外发射催泪弹，一个耳鼻喉科医生上年12月入品，话警员误将催泪弹射咗入去嘅尖沙咀嘅单位，令到单位起火同埋损毁。佢向警务处长索偿600多万。案件今日喺高等法院开庭处理。这个医生冇律师代表，佢话揾咗两年都冇律师肯接呢单案件，律师唔想代表佢告政府。佢又要求警方披露警员嘅身份。案件押后至到12月13号再作传票管理。原告系梁锦聪。被告是警务处长，原告亲自庭上要求警方披露涉案警员的名字，但是司法常务官就说被告要按照程序向当局申请，又提醒原告需要证明相关责任和赔偿金额。而原告提到打算传召消防员做专家证人，但是司法常务官就说这个不是专家证人，建议原告索取法律意见。至于原告提出有意调解，司法常务官就叫双方自己倾掂佢，而被告一方就希望原告可以俾文件佢参考。日品状话，2019年嘅11月18号朝早，一个警员误将两发催泪弹射入尖沙咀，柯士甸道17号丰乐大厦一楼嘅两个单位，警员疏忽导致起火，单位严重损毁，所以要求警务处长赔偿672,111元。消防处喺上年1月嘅信件显示。单位起火的原因是因为催泪弹产生的热力导致单位易燃物品燃烧所致。
一齊呢度唔該。我好年啊 ，hello。係啊。係啊，係啊。幾多位啊？好開心。幾多位啊？七位數啊。過十八千萬。六個。六個。六個可以啦。六位數。係啊，咩我得四位啊？六。但係今次嚟好似拍咗好多廣告喎。今次嚟香港。接咗幾多啊？呢啲廣告。哦，我冇沒有算怎麼計，冇計。冇計。我冇計，我冇計，但係唔少。唔少。我自己。滿意啊！個收入都係啊，我自己好滿意，而家都好過得好開心，都係有存著，儲起嚟，因為我有好多目標，所以我都沒有去花那些錢，係啊，有咩目標啊你？而且我有同我嘅屋企人一起花咩話？一齊花同屋企人，一齊花，好犀利，花啊！你諗住點花？我要買樓啊，定係買咩？買樓一定要嘅，同埋我要帶佢哋去好多嘅地方食好多嘅好多嘅嘢美食。咁你之前喺香港，啱啱嚟香港時候想買樓啦，你已經儲到嗰筆錢買樓未啊？首期未夠未？係啦，因為我嘅買樓嘅目標好大嘅，目標未買到，所以我而家嘅目標越嚟越大啦。你嘅目標幾大啊？買咩豪宅啊？你諗住？我還是放，我先放在心上。如果我做到嘅，我嘅話，我分享給你們聽。做到就分享俾大家。做到就分享俾大家。係啊。而家佢個目標係即係買過千尺豪宅嗰啲係嘛？過千得明啊？哦，一定要好大嘅，因為我要同我嘅屋企人一齊住咁。喺香港買啊？唔係，西亞。分港真係好貴，所以我諗緊而家係諗緊。諗緊咩？因為諗緊賣。因為要睇到海同埋背後有山嘛。我有山有海。係啊，馬來西亞嘅樓已經好舊㗎啦，所以我會揾別個地方。新嘅地方。新嘅地勢方。新嘅地方。你喺香港咁耐，你識唔識到男朋友啊？也就是怎么说随缘了。有没有追啊？一家吗？追求。我就是顺其自然，都还顺其自然。顺其自然。顺其自然。有没有人追呢？有没有人追？没吧。没得顺都没。顺其自然。有几个人追你啊？有几个人追紧你？约你去街嗰啲咧？而家都是工作啊。冇時間，冇啊，係啊，冇人 approach 咩 ？approach 係咩？追求應該冇吧？應該冇，因為我都好忙嘅工作。哦，係啊，忙工作，係啊。而家賺錢比較重要。賺錢。咁我啱啱就出咗首新歌啦，派台歌就係叫漸漸地啦。係。咁漸漸地。漸漸地。漸漸地啊！係啊，漸漸地。咁就希望大家會即係，應該咁講啦。單飛機係第一次入嚟。係啊。係啊，咁呢個係啱啱出嘅個人作品啦。咁亦都好多謝今次呢一個作品得到師兄公司同埋兄弟嘅支持，即係大家喺平台網上平台講嘅嘢。我全部都有放喺心入邊，咁未來希望可以再做多啲好嘅作品俾大家。但係阿老生特別讚你讚得好勁喎，話五十比例嘅勤力人。我當時睇到呢個嘅時候咧，係拍緊節目，跟住我係當場呆咗，我就話阿錯，你有冇見到啊？係咯，我自己都好驚訝，跟住全程拍唔到節目啦，我基本上都係流失唔到啦喺前面，係啊，咁所以好多謝老生。你全程即係幾耐？成晚啦，成個節目，成個節目拍緊一節目，佢喺度嘅，但係佢讚你喎，點解你咁？係咯，你咁耐啊？唔係因為冇諗，因為佢打嗰段，佢話佢好遠好遠咁觀察啊嘛，即係冇諗過即係老生係啊係啊係啊，咁所以受寵若驚。即係冇諗住留意你。係啦係啦係啦，咁但係嚟緊咧，我哋 Pixel 都會有新嘅作品嘅。自己冇白費先啲，咁我覺得其實
白費啊，冇白費。都可以話係冇白費嘅。咁其實我自己都有睇到大家嘅留言嘅。咁我都知道第一次出歌一定會有少少不足嘅地方嘅。咁所以自己都拿捏緊，因為第一次咧唱一首歌咧，同以前 Pixel 嗰啲唔一樣。我哋 Pixel 可能大家會分擔自己嘅互補不足，係啦，係啦。咁但係今次自己個唱就發現，哦，原來好吃力嘅喎。咁所以會喺呢度面加多啲啦。會啦，咁梗係。呢個公司有計劃過嘅，即係可能各自出單曲，但係唔代表我哋會分開。係啦係啦，都 keep 住以 Pixel 行先。冇錯，係單曲就唔係單飛嘅。係。咁你心唔心急啊？係咯，跑咁快跑先喎。我又唔心急喎，因為I mean 我自己就會覺得係啊，努力裝備咗先啦。即係可能下年可能都係 mark 行先。下年啊？因為其實我係想每年逐個逐個出嚟嘅。哦。明年就你啊？明年就未決定嘅，未決定。哦。每年一個出一首歌咪話。係啊。咁耐嘅點解？係咯。一年先一個出首歌。你驚自己打自己？咁因為我哋自己都有 pixel。你自己 pixel 出嘅。係啊。打自己歌咯。呢、這個問題有冇諗過？我哋又唔會話怕自己人打自己人嘅，咁百花齊放幾好嘅。